欢迎来到南通森林野生动物园，这里可不仅仅是一个动物园，而是一个动物聚会的地方。想象一下，狮子在晒太阳，长颈鹿在伸长脖子和你打招呼，甚至大象在给你演示如何用鼻子喝水，真是一场不容错过的奇妙体验。首先，带上你的相机，准备好捕捉那些搞笑瞬间。进入园区后，记得先去狮子王的领地看看，拍照时要小心，别被狮子的威严吓到。接着可以去喂喂长颈鹿，别忘了把头抬高点，因为它们可是个子高的惊人哦。别忘了中午的午餐，园内有许多小吃摊位，推荐尝试一下动物园特色汉堡，听说是大熊猫的最爱，当然只是传说，不用担心。最后，逛完之后，一定要在出口的纪念品商店挑选个可爱的动物玩偶，回家时可以跟你分享这一天的冒险。